这是人类建造的第一艘破冰船，它的船头又尖又直，能像刀一样划开冰面。但遇见厚一点的冰层，船头就会卡在冰缝中被困住。此时想要解困，就需要船员下船，用锤子和锯一点一点地把冰面破开。这种方法不但危险，还十分费力。于是工程师将船头改成了半圆形。 这样就能让船头压在冰面上，利用重量来粉碎冰层。然而，想要持续不断的破冰，就需要更多的燃料来提供动力。一旦破冰船装满了油，船头就会因为太重无法压在冰面上。为此，工程师再次将船头改成了弧形，这样不论装多少货物和燃料都不会受影响。 船头依然能保持最佳的角度压在冰面上进行破冰。传统的破冰船推进系统以柴油为燃料，只能在江河与沿海区域破冰，无法深入冰原。因为极地没有加油站，一旦燃料耗尽就束手无策。于是工程师将有燃料棒装进反应堆容器，它启动后会把水加热到250多度。 沸腾的水进入换热器中产生蒸汽，再通过管道进入涡轮机组内，使涡轮机旋转带动巨大的齿轮箱，最后它的动力就传输到螺旋桨上了。只需要带800千克的浓缩油，就能让破冰船独立航行3到4年。虽然能源问题解决了，但船体却承受不住高负荷的破冰工作。为了保护船身，工程师给破冰船安装了一个特殊的润滑装置。 它在船下方不断喷出混杂着气泡的海水，使周围形成润滑层，降低了船身与冰面的摩擦。除了船体容易损坏，螺旋桨在长时间受到冰块撞击也将会脱落。于是工程师给破冰船加了2个特制的螺旋桨，它能将周围的冰块打成毫无杀伤力的雪泥，以此来减少主螺旋桨受到的撞击。就这样，一艘完美的破冰船就打造成功了。